简直是太恐怖了。爸爸的呼噜声太大，硬是把小女孩从睡梦中拽了出来。只见小女孩一个完美的回旋踢，试图让爸爸闭麦。不过这招似乎并没有什么用，爸爸此起彼伏的呼噜声又徘徊到了小女孩的耳中。这声音真的比闹钟还要讨厌。小女孩一边忙着给妈妈捂住耳朵，一边思考对策。她灵机一动，拿起一块毯子，轻轻地盖在爸爸的脸上，自以为这样就能让爸爸闭麦。然而，天真的小女孩还是太天真了。爸爸的呼噜声并没有就此停止，优美的旋律又回荡到了小女孩的耳中。看得出来，此时生气的小女孩也是相当的生气。只见她拿来了手机和遥控器，关灯，打开了手机手电筒，决定给爸爸一个惊喜。她一边高高举着手电筒，一边轻轻拍打爸爸。爸爸迷迷糊糊感觉到不对劲，猛地睁开了眼睛，还以为自己见到了鬼，吓得他差点魂归